在大尺度到底要怎样大尺度？这已经很大尺度了呀！多大？这已经超大尺度了吧？是不是？就已经到一了，一了，再大尺度就到零了，到零。可能因为今年，因为我还没有去，去度假，然后其实每年都还是会想要去热一点的地方，至少穿个比基尼啊什么的。但还没有，今年还没有机会穿到比基尼，所以我今天就当今年穿比基尼了。也晴朗，也辉煌，也从今翱翔，在脑中，在梦中，在规则沉睡了以后，就豁出去放，不眠不休。刚刚导演跟我说啊，我今天来到的第一站就是汤普森草冈这部电影里面的其中一个地方，一个景点。结果没想到，我离他的距离是这么近。